地球开会是最烦的，在火星开会是最爽的，因为我们是火星情报局。是的。感谢地球友好单位优酷的大力支持，本节目由地球当红炸子鸡火星特工都爱吃的中国华莱士独家冠名播出，谢谢华莱士。本节目由妈妈特工特安心守护宝贝超能力的999小儿感冒药联合赞助播出，谢谢。哎，你是副局长吗？今天？他不过是一个代班副局长，为什么到现在还屹立不倒啊？因为我说实话，我一点儿也不想当副局长啊！我更爱我们台下的高级特工，高级特工。那你回来坐吧，不，刘维那还有个位置，我这还有个位置，挪一挪还是有的。不用了，不用了。所以你把薛之谦搞去哪了？薛之谦、JK 哥，所有人都不在了，都搞不见了。感觉刘维现在离我越来越近了。你做了一些什么事情在他们身上？你给他们灌什么了？不，你不要说这些，朋友们，你们肉眼可见，今天杨迪是不是有点想站中间的感觉？这话怎么说呢？杨迪，我们所有人都穿粉色，只有杨迪穿了就是有点像薛之谦的套鞋，怎么？神经病啊！哎。想让薛之谦离开中间的位置。你要这么说的话，你这套衣服前天我看杜华姐穿过，这不就是杜总平时的套装吗？怎么跑到那个乐华娱乐去借衣服了？那这样吧，刘维既然是副局长，还是要行使点副局长的一些权利哈。今天终极特工又来了很多陌生的面孔，你给我们好好介绍一下，好不好？好的，好的。来，作为副局长呢，我给大家隆重介绍一下我们本期参会的终极特工李义珍，还有我们杨副局长的关系户，哎呦，杨迪的好朋友陈子明，哎呀！好的，这一次我们的笑点记录员还是火星的老朋友美娥姐和她的好闺蜜彩香姐，欢迎两位，欢迎。好可爱。接下来我们会议就正式开始了。等一下，我今天发现我们在场有很大的变化。什么变化？因为我以前呢往右边看呢会有一个我的妈妈，富妈，但是我现在不能往右边看，我只能往左边看了。但左边也没有妈妈，左边只有灯球。换了座位。啊，闪耀的灯球！你今天的衣服也太隆重了，很时尚，很好看呐。富妈真的在改变哎。我要说一下，上一期录完，我真的感觉到就是首尔的那个失落啊！我真的吗？然后我就发了一个微信给他，我就说首尔，如果你讲故事的时候需要我，我永远会在你身边。对。今天大家可以感觉到他做出改变了嘛？是的，所以我希望呢，你今天拿王牌特工好不好？哇，好感动！入火星情报局改变了我啊？为什么？因为呢，我发现在火星情报局不能只靠说话，还要靠穿衣，需要有一些肢体的表达。哇，你录了一半才发现啊！这集都快录完了。然后大家知道我的肢体语言特别的贫乏，所以呢，我就要他们俩做我的表演搭子，左膀右臂。对。所以你们现在3个人是一个搭档了，一个组合了，我们是一个组合了。现场想一个口号，现场想一个。我知道，他是张延齐傅首尔，敖犬啊，我们是齐儿犬组合，最不讲武德。什么东西啊？齐儿犬组合。你知道齐儿犬特别像一个狗的品种。没有，瞬间我就觉得富妈今天身上穿的那个毛就合理了。齐儿犬嘛？怎么就因为“犬”这个字儿合理了？那既然首尔姐已经换了新的组合、新的位置，今天会议的第一个提案就由你来提出，好不好？好。我发现。哇塞！首尔加油，我们都在。旅途中的失控更让人印象深刻。嘿，好。刚刚那一段需要补一下，谢谢。中间顿太长了。啊，再来一次。
哎呀，拿范儿。我发现。旅途中的意外更让人印象深刻。小二姐是旅途中的失控。哦，对不起。姐，我是按次数收费的。对不起，对不起。还是花点时间在台本上，不要在制装上面花那么多功夫好吗？试衣服试了6个小时。你觉得我这套今天真的要窒息了？最后一次机会，最后一次，来吧，3、2、1啊！我发现，旅途中的失控更让人印象深刻。失控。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意料之中会给人欣喜，但是意料之外会让人觉得很惊喜。那意外发生的时候，我们会觉得惊慌失措；这个意外过去了，会觉得哎呦还不错。哎呦，双鸭。因为反正都是出来玩，那么调整一下预期其实也不难。所以今天呢，就想听各位特工分享一下你们在旅途中失控的故事。好。 9月份的时候，我去马来西亚，我没有想到我在马来西亚小朋友圈里面很红哦。因为我跟我妹妹去一个马来西亚的餐厅吃饭，她比较当地的那种，结果她那个店太本地了。我们吃完以后，我说：“你好，能刷卡吗？刷 Visa 卡。”然后她说不能刷 Visa 卡，也不能用支付宝，只能现金和他们当地的有点像支付宝的东西。然后我一看，我大概吃了44块钱马来西亚币，我一数。32，我就干脆在那儿下载那个他们当地的支付宝，然后现绑定。我说天哪，好尴尬在那个地方。结果我在那边下载那个软件的时候嘛，突然之间服务员跟我说，大概意思就是这是大概意思吗？大概意思就是隔壁那桌帮你买单了。哦，我一回头是一家人，他爸妈完全不知道我是谁。他妈妈说：“你好，我儿子说你是中国的一个明星，我们帮你买单了。”你知道我那天什么打扮吗？我戴了帽子，因为太热了，我帽子整个摘掉的，我头发全部是贴头皮的。然后我是短袖短裤拖鞋，挂着一个斜挎包。听说你是中国的一个明星，我儿子能跟你合张影吗？我发现人家把钱给我，我特别不好意思，我就说没事没事，我把钱给你们，32，我说欠你们12。后来我出去以后，他爸爸又在门口抽烟，拍了照了吗？我说拍了，谢谢，我说特别感谢。你们去哪儿呀？我开车送你。我说没事儿，我去隔壁超市买点东西再回去。有钱吗？我觉得他们今天晚上回家以后，一家人讨论，哇，中国的明星太吓人了，真的不好意思，但还是非常感谢他们，感谢哈。刚刚才泰国，谢泰国去了，差不多语言逻辑很像。我这个失控的故事是来源于飞机。就是前面一段时间，我去参加纽约时装周，然后选了一班红眼航班，然后呢，大家都在飞机上直接就睡了。我这样我想说，哎，我上个厕所我也睡了，然后就跑去上厕所，然后走到这个过程当中，我突然之间洗手间前面迎面过来了一个非常帅的帅哥。哎呀，你看看飞机的邂逅，对他的那个帅的程度，真的是可以到达心动的级别。然后我们就有1秒钟的那种对视，哇！然后呢，我发现他有个特别明显的眼神上的闪躲。是什么样的？是这样。哦，你害羞了。是这样吗？是眼神闪躲，不是人，是这样闪躲。眼神的闪躲，没有到这样，眼珠还在，眼珠还在。对，然后呢，除了闪躲之外，然后他有些许的脸红。哇！我就默默的想说，他肯定是喜欢我。对，被你迷住了。我还抱着那种比较心跳那种感觉，然后我就走到洗手间，啪一开门。
怎么了？怎么了？地上全是水，然后马桶盖也没有关，超级邋遢。然后往前面一看，这一圈，天哪，八宝粥！没冲厕所，就整个啊！所以我突然发现，他刚才躲闪我那一下是为什么了？不好意思。哦，怕你发现。我当时很想上厕所，我都憋回去了，你知道吗？然后我就一开门一出去，哇哦，有一个更帅的帅哥站在我面前，比刚才那个还要帅。妈呀！哇塞！然后他那个时候看着我的那个眼神，不仅仅是带笑，他还有那个不灵不灵的那种感觉，我觉得是心动啊！就是又是整个一个被我迷住的一个眼神。好自恋哈！本来我就想落荒而逃了嘛，结果一开门那么帅一个帅哥，我想说那完了，他就觉得刚才这是我，是吧？啊！我做了一个非常错误的决定。那怎么办呢？我哐就把门给关上了。你还在里面吗？然后对我又得打扫一下，不然他就觉得是我的呀。你真的要打扫？哎，我把那个纸啊那些全部都选好弄好啊，然后我就准备，下不了手。我想说算了，我也结婚了，就这样吧。我就啪一开水，还在对我笑。我想说，哼，知道你喜欢我，但我已经结婚了。然后我也走了，啊，走了之后我就听到后面一个很大声的 ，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Everybody that girl，that girl。背锅了嘛，背锅了。哎呀，坐飞机真的会这样，我也会遇到这种事。但是我很聪明，我推开门，我只要发现脏，我就不想让任何人陷害我，我就对着外面喊。好脏啊！好脏的厕所啊！我也想到了一个飞机上的故事，就是有时候你旅行的人，他失控的时候，你的整段旅程都失控了。我就有一位朋友，我跟他一起旅行的时候，他大失控。谁呀？这个人叫杨迪。因为之前迪哥跟我录节目的时候，经常说我不敢坐飞机，我特别害怕。然后有一天我就跟他在上海录节目，录完之后要飞来长沙，然后迪哥就前一天就给我说，我梦到飞机掉到树上了，这班飞机不好，不妙。然后上飞机的时候，他说我有点害怕，我要不要睡觉？我说你相信我，眼睛一闭一睁就落地了。然后我就眼睛一闭不睁呢，就上天了，再见了。然后我就睡。睡到一半的时候，我真的是人生第一次被尖叫声叫醒，就有一个人在我旁边，耳朵要爆了。当时比这个声音还要大，所有人都在起来，就全部坐直了。然后迪哥说的话也很吓人，他说：“不对，空姐，这个飞机不对，太颠了。”而且我坐的那个位置跟空姐中间隔了一堵墙，我跟空姐是这样的，她也这样，我也这样。空姐，这个飞机不对。她说你系好安全带，我说我系着的。等一下，空姐也喊。因为那趟飞机往下急坠了3次，然后空姐就想过来安慰他，空姐就然后迪哥，神经病。真的假的？干嘛骂人？没有这么夸张，没有。别妖魔化我。迪哥说：“回去。”我脑袋里面有一个画面，那空姐噼里啪啦到处撞到这个先生。哎呀，好吓人，想超多的。因为我真的好害怕那天。他就把人家叫回去了，然后他还问人家空姐说还有多久能到？空姐就说：“杨先生，10分钟就落地了。”最后我们飞了50多分钟才落地。我当时觉得张元琪好勇敢，他一直说没事儿。你怎么不觉得我勇敢呀？因为你也叫。我谁叫我？等一下，这是什么？怎么是这样叫啊？你闭嘴。总而言之，特别感谢飞机上那种空乘人员，他们其实很淡定的那个状态，会给你很多勇气。没错。那杨迪，我有一招可以教你。你下次呢坐飞机又感到害怕，你可以试试一招，深呼吸，
吐气，深呼吸，再吐气，想象自己躺在喜临门床垫上，哇，感觉自己可以像被托举的感觉，心中很踏实，很安心。好了，下次就不害怕啦。其实我们旅行的时候，身边那个人真的很重要。选对一个人，就仿佛走进了一扇门，但是选错一个人，真的就没有结局了。我有一次跟杨迪，哦，我就是那个选错的门哈，搞半天。对，你们没朋友吗？都跟我玩。我跟杨迪有一次出去旅游，然后杨迪就跟我构话说，我们一定要去三亚啊，去享受阳光、沙滩、仙人掌，还有一位老船长。然后我们说要租一个民宿，然后我们一起住。我来定啊，他来定，然后他就定了一个民宿。然后后来呢，我们就到了一个地方，车就开到一个地方，突然间司机就停了。司机说：“天哪，这是一片废墟啊，弟弟。”真的，他定了一片废墟，车都开不进去。谁说车开不进去？我看那有几个拖拉机。后来我们就下车了，提着行李到了。到了之后，我就发现他这个民宿周边全是那种样板间还没有盖好的，都在施工。然后结果我就跟杨迪去聊天，我就说杨迪怎么选到这儿啊？然后杨迪还没能跟我说话呢，我就感觉旁边有一个人一直在看我们。后来我就往上面一看，上面那个楼层上面有3个大哥这么蹲着，戴个小黄帽，因为人家施工队的。后来我就发现我们在每一个角落都有大哥在旁边看着我们这样。比如我在下楼梯突然一看，一个大哥，然后我们在那个地方喝茶，然后旁边又有2个大哥，又姐，就一直在监控我。然后我经常在这里说故事，大家觉得是骗人的。杨迪总说我污蔑他，所以我今天还带来了我们那个 VCR 给大家看一下。好漂亮啊！这门口，哇，这是，天哪，这太漂亮了！这租的别墅，你看我们的专车，怎么会定这里啊？哇，这美丽的泳池，哦，有人，天哪，2个大哥，哇，这条走廊，哇，我想看看窗外的风景。啊，杨迪在这儿想喝一杯茶，以为只有我们俩，但事实上。大家觉得这民宿好不好？他2天只收了我1天的钱，没收他钱，还在那儿诋毁我。我有一个故事，刚刚你们这个故事只是有点失控吧，但我那个故事是一个彻底失控的故事。有一年的那个11假期，然后我们几个喜剧演员就打算来一趟说走就走的旅行。要着重喜剧演员哈。对，因为大家比较随意嘛。啊，是。这趟旅行呢，就是没有攻略，不住酒店，不定归期。哎呦，我们就带上了几个帐篷。哦，露营。露营。等我们把这个车开到内蒙之后，发现我们的这个准备就过于不充分了，因为10月份的内蒙几乎是冬天了。都快下雪了，太冷了。对，我们带的又全是那种秋天、夏天的衣服，所以我们已经决定想要去住酒店了，但是酒店都已经订满了。哎呦，然后我们就想，还好带了帐篷，那我们一定要去露营。然后我们就先开到一个草原的景区，说我们要露营。别人说这里是景区，不可以露营，你们去市区看一看。什么？然后我们又开车开到了市区，市区全是水泥地，没有地方可以露营。最后把车开到了郊区。我们找到了一个那种全是那种沙土地方。哦，废墟，又是废墟，不会我们那个地儿吧？人家是内蒙。啊，内蒙，不好意思啊。然后我们到那儿之后呢，我们就想，哎，还是天无绝人之路，因为有很多那种洼地。然后呢，我们就把我们的帐篷扎到那个洼地里面。我们想说，这样风吹过来还吹不到我们，我们就在底下。我们迅速的扎完这个帐篷之后呢，所有人在帐篷里就睡着了，睡到半夜。天亮了，内蒙亮得早是不是？不是1点，我想说1点天不可能亮，然后迅速隔壁帐篷的人就开始尖叫，然后我就爬出来拉开那个帐篷一看，天哪！你们见过世界末日的样子吗？一排那个探照灯，还有很多那个推土机和那个挖土机，那个工地半夜开工了。真的假的？他们就开始往那个洼地里面开始。那个地方要搅水泥的，灌水泥。现在还有几个喜剧演员。然后
人都开始尖叫，然后往外跑。但是因为那个推土机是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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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声音，没有人听得到我们的喊声。我们那一边往上面爬，一边喊说有人有人。后来已经绝望到破嗓子的喊不要杀我。后来我们最后终于就屁滚尿流爬到那个顶上，以后再也没有进行过什么说走就走的旅行，因为后来说回就回了。我发现人长得像，经历都很像哈。都喜欢这种施工的地方。咱们都是喜欢这种穷游。我之前也有一个旅途失控的经历，发生在这个交通工具上。哦，就我之前去大理比拉丁比赛的时候，哇哦，我们当时坐的是那个绿皮火车，然后是卧铺的那种，然后我们老师就很严格，说你们在火车上也要练舞啊，到了就要比赛什么的。妈呀！我们只能去那个火车的那个连接处。我们俩在练舞的同时，然后吸引了很多的这个抽烟跟这个围观的人。好看，对，有些人说这样，跳一个，跳一个，跳一个。所以我跟我舞伴真的扒拉什么呀？要把他们都给扒拉开了，扒拉抽烟大哥，就扒那个烟。不然真的是看不到对方，真的烟超大。烟散了以后是跟一个抽烟的大哥在跳，抽出节奏了都，抽卡点了。大哥，你控制一下。其实我跟我舞伴很尴尬，因为都是人，只能就是转圈然后雇佣开。哦，你们让的还很舞蹈是吧？还继续跳，这样，因为我现在缺个舞伴，我现在诚挚的邀请下陈姐，能否当我的舞伴？还原一下。哇！谢谢陈姐啊，赏脸啊！我演谁，大家应该有目共睹吧？杨迪现在只想演抽烟大哥。老师来 DJ drop beat。哎呀，很专业。抽烟要有节奏。1 2 3 4 5 6 7，有病！大哥来了怎么办？突然发现女舞者颇有姿色。哇，漂亮！美女，怎么称呼你？保护你。哦，有钱。企图偷窃他的钱财。哎呀，抽错了。Oh my god！吸烟有害健康，我要跳拉丁。拉丁舞者用舞蹈的魅力感化了大哥。大哥，给你。没吃 ending pose。神经病！哎呀，笑死！好了，就是我旅途失控的经历。好，我来讲一个故事吧。行，缓和一下。我呢是上次去三亚玩的时候，大家知道海岛上有那种水上项目，就是那种大飞伞。知道有。那个摩托艇呜飞出去，然后伞飞起来把你送上天际。然后我儿子呢，他很想去玩，但是他很怕嘛，他爸爸就鼓励他说：“男子汉，两眼一闭，双脚离地。”然后我就说，如果真的怕就不玩，因为做人也不一定非要那么勇敢。对，很多事情不一定要尝试。然后我们这边还在商量，那边只听咻的一声，有人鼓掌。我们仨一回头，我儿子说：“哇，外婆。”啊，外婆飞起来了。我一看，我妈已经上天了。什么上天了？转瞬间，我亲爱的70岁的母亲已经变成了一个小小的逗号，两条腿在风里面飘呀飘。我就想说，跳伞哎，70岁了，这么刺激的事情没必要以身作则吧？是啊。对，然后关键他下来的时候，肉眼可见他的腿就是这样就发抖。然后我妈还说，看外婆棒不棒？我说一点都不棒。我这边还在批评我妈妈，然后那边又听到咻一声。
然后有人鼓掌，我们4个一回头，我儿子说我要外公。外公外婆胆儿好大。我一看我爸也已经上天了，我还拍了照片来大家看一下大屏幕。哇！哎，说实话，你随便拿2张照片来骗我们也可以的。右边掉的那么直愣愣的，那是我爸。他没有晕过去哈，上去的。你爸爸下来的时候是不是用水泼醒的？好玩吗？不知道，上去就晕了。这个太刺激了吧！所以我就想说，我们出行，尤其一家人的时候呢，其实老人也像小孩子一样，有时候我们注意力总是在孩子身上，反而忽略了老人。所以希望大家带老带小出门的时候安全第一。对，真的。哦，文儿哥站起来了，到我了啊！我给大家分享一个旅途中的这个失控的，是一个我的前老板，我前老板叫宋科啊。哎，知道，宋科老师。对。然后那次宋老板带着我和我老婆，我们去美国去看那个格莱美，为了方便我们整个的行程，然后又特意叫上了他的外甥，因为他的外甥对美国比较熟悉。我们看完格莱美，那个宋总又是一个特别愿意张罗的人，然后就说，接下来美国这几天的这个行程，你们俩就不用操心了。让尤里安排，尤里就是他外甥，尤里就是他外甥，尤里啊。我们第一趟的行程就去了拉斯维加斯，到拉斯呢，然后我第一次听有人管他叫拉斯，去拉丝儿，然后呢，到了拉斯的第一顿饭啊，我跟我老婆就偷偷摸摸把单给买了，买完这个单，宋总就失控了，哦呦疯了，然后拿着这个单瞅着尤里就开骂。妈呀，骂！他说尤里，为什么他妈尤里要这样骂？尤里，你这什么情况？这单怎么能让小文买呢？然后那个尤里呢，一直还是继续的保持他的那个精致，温文尔雅。对不起，舅舅，是我的问题，舅舅。好的，舅舅，下一次注意，舅舅。然后第二天我们去逛街，那个宋总就一直围着一条领带看我跟我老婆又偷摸给他买了之后就送到他手里，没等他高兴呢，他直接瞅着尤里，你什么情况啊？你怎么能让小文他们给我买礼物？我这还给他挑礼物，还没买成，怎么让他给我买？你这太愁人了，愁死我了。然后尤里赶紧就跑到那个舅舅跟前，对不起，舅舅，是我的问题，舅舅。好的，舅舅，下次注意，舅舅啊。然后宋总因为有一急事儿，比我们早走一天。宋总过安检的时候，尤里还是保持着精致。再见，舅舅，一路平安，舅舅。好的，好的，舅舅。然后回头看着我。文儿哥，我跟你讲，他就是我亲舅，他要不是我亲舅，我早就，喂，舅舅。然后那边尤里，我让你定个靠窗的位置，你怎么给我定个过道？你什么情况？天哪，尤里好可怜呐！真的，我和我老婆一路就非常心疼这个尤里。当时玩了几天？7天。宋科老师买过1次单吗？买了1次。买完那次你骂尤里了吗？你也骂尤里，会不会当你面是这样，背地里就告诉我尤里做得好，不要付钱，做得对，你好棒。这就是我看到宋总在一个旅途当中的失控。我来讲一个去泰国玩的一件事情。这个导游要带我们去看大象，他说我带你们去野象谷，运气好的话呢，能看到200-300头大象在河边喝水，用鼻子给彼此搓澡。说那个大象洗鸳鸯浴没看过吧？哇，我们全部都没看过，很兴奋。进去看大象呢，是坐一个越野车，每隔一段时间就有一个看象点，然后很浮夸。每一个车上都配一个拿麻醉枪的工作人员。怕大象攻击你们？对，不是那个节奏带的吧？你感觉你要进侏罗纪啊，恐慌。我幻想我进去看到已经肯定是天哪妈呀，好棒呀 ，Oh my god！
对，我幻想是这样，因为他每个人都拿个枪，感觉象全部要在旁边跑，然后结果开了1公里，象粪都没看到一坨。我就问导游，我说大象呢？他说，我说运气好的时候，人总有运气不好的时候嘛。然后过了2公里之后，风云突变，气氛骤然变得紧张啊！为什么？你就开始听到导游的对讲机里面一直在喊：全体注意，象群已经马上到6号点，马上到6号点。我们一听象群，哎呦，整个又嗨了。然后所有的车飞一样开到那个6号点，下车以后就有工作人员对你嘘 ，be quiet。100多个人鸦雀无声，彼此发出最大的声音就是嘘。然后这时候，一个外国人拿着望远镜说 ：“It's coming。”哦 ，It's coming。然后导游就说：“快看快看，大象在扇耳朵，大象在扇耳朵。”所有人把脖子伸着，看看看，我就看来了。然后问我看到了没有，我说没有。导游说：“注意力集中，相由心生。”弄了半天是个谐音梗，不是儿。亲爱的朋友们，你们要有想象力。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如果生活中有人跟你说，假如运气好的话，你就要问他，那假如运气不好的？啊，确实。因为现在旅行有很多那种项目，就是说我们有可能会看到什么，就把你弄出去。对。但是确实你要做好那个时间成本哈。是，大家讲了这么多，首尔姐，你觉得这个提案最大的价值是什么？我觉得旅途呢，其实最妙的地方就是在旅途中会发生一些不可掌控的事情。因为我们在旅途中最容易体会到一种心情，就是你只能体会，不能占有。因为你遇见的一切美好的事物，你都只能在这里体验，而不可以带走。我们都说山水有相逢，但是你在旅行的过程中会发现，山水可能不会再相逢，可爱的人也不会再相遇。那么这种失控的感觉，其实对我们的人生是非常重要的。旅行中那种失控感其实是很难得的一件事情。可能你玩得非常顺畅的一个旅途，你可能没有什么特别的记忆点。对。但是你看刘维，我们订一个那种民宿，其实反而变成我们火星上的一些谈资，而且很多情况就是在失控的状态下，你们2个的感情反而升华。是的。所以说我希望大家在旅途当中呢，不一定要发生很多事故，但是多发生一些故事也是挺好的。对。好的，我们这个提案已经全部结束了。如果对这个提案有共鸣的话，我们就拍桌支持。来，请表决。好的，我宣布此提案通过。我们的时间只有30秒，你现在状态很好，开始行动。Over。孩子生病了，抓紧完成任务。马上就要拿到了，小心。妈妈，我要妈妈。没时间了，快撤退。宝宝别担心，妈妈马上回来。999小儿感冒药，妈妈特供特安心，守护宝贝超能力。本节目由地球当红炸子鸡、火星特工都爱吃的中国华莱士独家冠名播出。本节目由专治儿童感冒、火星常备妙招的999小儿感冒药联合赞助播出。本节目由培养深睡特工、爆梗金句多、提案全通过的喜临门行业赞助播出。妙压相机9块9实现写真自由。本节目由妙压相机特别支持。接下来这个提案是来自于我们微博发起的火星6全民我发现话题征集中的网友投稿，这个提案也得到了非常多微博网友的共鸣和讨论，所以我发现地球人都经历过空大。很多时候游戏中把一个大招放空了，所以管它叫空大。其实我们生活当中经常会有这种空大的事情发生，比如说一件事情，我们精心准备好了各种仪式、套路、情绪，结果因为各种原因没有发生在我们原定的目标上，导致我们放空了，落空了。对，比如说常见的空大就是求婚的流程做得特别好，没成功，好尴尬啊这个。比如说演练好说辞，要跟人家对峙，结果不好意思是一场误会。
就很多这种事情，对精心准备之后无事发生，你有吗？本来想说我坐在副局长的位置，准备了很多副局长的说辞，后来发现空大了，因为没有人把我当副局长。你就是副局长，你是名副其实的副局长。我确实。我们挺你。我是名副其实的副局长。哇！他不是。好，你闭嘴。那我就给大家讲一个我生活中空大的事情。我之前在上大学那会儿，开始外面实习，就跟朋友在一起合租嘛。我们不知道为什么那边的门卫对我们老是有种歧视的感觉啊，歧视你？因为那个小区里面可能住的很多都是那种有钱人，因为房子挺大的嘛，我们一群人合租就公摊下来比较便宜。他就觉得我们租客在那边老是，比如说来一些陌生人呀，或者晚上吵啊，都觉得是我们的事儿。但实际上不是陌生人，都是那个租客，都是我们，就是不是我们。对我们老师都是很有敌意那种感觉，但是我又忍气吞声，在那个地方就很难受。有一天我跟我朋友在外面逛超市，突然接到电话，有女生说门卫带着保安到他们的地方敲门，说门口扔的那种2块钱的盒饭的垃圾就是我们扔的。啊！哎呦，他觉得我们租在外面就吃那种盒饭吗？是啊。对啊，不是。我们真的是扔垃圾都会扔到门口去，但是他一旦出现那种情况，都觉得是我们。我当时就特别不爽，我说超市我也不逛了，我回去跟他大吵一架。大吵一架。因为一直找不到一个合理的契机跟他吵架，这次冤枉到我们呢，我必须吵架。大家也知道我吵架非常厉害。Good morning, class。我回去的路上，我朋友还一直在安抚我，你冷静一下，冷静一下，好好说，咱们好好说话，不然的话道理不在我们这边。我说好的，放心，我会好好说的。但是我心里想的是，我绝对把他骂爆。然后我们就拎着东西往那个本位那个地方去，我都看到李师傅的剪影了，在那边看电视，他都不知道危险向他步步逼近。哎呀，想吃了他吗？好吓人呐！正在这个时候，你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吗？怎么了？一直安抚我的那个朋友突然加快他的脚步。你好吓人啊！我的朋友冲过去抢了你的戏，狂拍李师傅的玻璃。李师傅，你为什么要这样说？李师傅冲出来，两个人开始大吵架。我全程劝架。我不知道为什么我那个朋友要这样对我。逛超市的时候，他一直在安抚我，结果到了那个地方，他先骂，都已经闹到警察了，吵得不可开交。你知道警察说什么吗？指着我，小伙子，我看你是这边最理智的。总而言之，就是你憋了个大招，结果完全没有施展出来，这个时候就特别难受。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类似的情况。哎，说到这里啊，我有一个恋爱里面空大的事情。就我以前年轻的时候呢，很喜欢那个男生啊，认真的谈了那段恋爱，但那个男生就有点奇怪。我有一次跟他发生了一个争执之后呢，我们俩就冷战了，1个多月他都没有再跟我说话。但是我其实很喜欢那个男生，就自己编撰了一篇小作文，就是说这样的感情就这样继续下去也没有什么意思。但是如果我们可以做出一些调整的话，问题也不大。甚至为了鼓励他跟我继续下去，我还认真的写，我知道你的原生家庭的一些问题，但我们可以一起努力呀。哦，给他留了8条路，对吧？随便选。对，我发出去之后，我真的很紧张，我就想看他从哪条路回来，然后我该怎么回这句话。他秒回说，啊，我们什么时候在一起了吗？这个，什么情况？这条路我没想到，这是一条小路。我当时就懵了，因为我觉得我俩在一起是件很自然的事情了。怎么就自然了？你怎么觉得你跟他在一起了？就是我和他一起录节目了。是吧？那是你吧？就是我会觉得不需要那么明确的说嘛。没有专门确定关系，但是你觉得每天的日常相处像在一起。哎，对，我觉得那些迹象也是在一起了啊！我当时整个脑袋一片空，轰轰隆隆，对，真的轰隆隆隆。最后为了掩饰我的尴尬，我发了1万个哈哈哈哈哈哈，然后说哼，发错了。哦，这个空大好难过。哎呦，太尴尬了，太尴尬了。小鹿那个打开了我的思路，你那属于空想啊。
我这个是空大，你听一下。那么接着往下听。话说，我有个闺蜜，然后闺蜜谈恋爱嘛哈，很喜欢跟我们分享的，就跟我们说啊，我谈了个恋爱，多么甜蜜，她多少宠我，然后啊，我们就很为她高兴嘛。突然有一天，情况急转直下，骤变，怎么了？她说的我被劈腿了，就是哭到崩溃的那种哭。然后你知道我这个人属于，你敢折我姐妹翅膀，我分分钟毁了你整个天堂。必须站出来！我想说你开玩笑嘛，你劈腿。然后我就说这个男的是谁？你说，我就去找人家去了。我说你是什么情况呢？啊，你跟人家在一起然后就劈腿了是吧？然后他说，什么东西啊？不承认。我说耶，你不是跟那谁在一起那么长时间，你怎么就劈腿了呢？他说，谁？然后我就跟着男生最后把他大名报出来，我说就是谁。他说谁？谁？说出来。谁？哎，你这个故事讲成这样，要不把名字说出来算了？我们都快听不懂了，谁呀？谁？就是一个人，说出来你们也不认识。认识，说出来。不认识。我怕万一有可能认识。然后我就说，现在渣男都可以渣到这种程度了。他满脸懵，不明白我在讲什么，我就跟他解释一下来龙去脉，他就卡住了。然后他就把那个手机拿起来说：“来，我给你看一下我的聊天记录。”看完以后，我就卡住了。Why？ 他们完全就是正常工作上的沟通完全哈。他说我甚至都不知道他真名叫什么他有一些细节就让他误会了，比如说男生给他发微信，因为比如大家工作群里面，在群里发的他也误会了。大家把工作结束了之后，你肯定会说啊谁辛苦了，对吧？那他比如说这个女生最后一个发，那这个男生就会接在他后面发一个，比如说爱你啊，或者是那种表情包花，他就会觉得说啊在对他说。就是他从开始到分手，他都是一个人完成的，都是那个女生在书桌前完成的。劈腿了。然后你知道我这个空大发的就完全没有任何意义了啦。然后我想说，那什么意思啊？那我是傻。她们闺蜜都好像啊，戚薇姐不也总觉得别人喜欢她吗？你应该不会觉得那个人马上就爱上你了吧？为什么不会呢？我发誓我没有，我也发誓我没有，我们真的就是同事。你再多看我一眼试试。然后他就说杨迪为我发誓，简直了！你能不能好好工作？每天都在想什么？我没有在想，我没有乱。你再看我一眼。我跟你们说啊，刘维也是这种人。不是，我想说，我理解。我跟刘维经常录节目哈，录完一期下来以后，他不要乱讲，他会跟我说，你先不要乱讲。那个谁，不是，是不是喜欢没有，我没有。真的假的？真的，我没有，我真的没有。比如说我们录节目。那个艺人给他递了张纸什么的，没有，他给我递纸了，然后他就会想很多，没有，他那个嘴巴油都流到这儿了，没有，做梦都没想到，每次我跟刘维录节目，我在那边疯狂抛梗的时候，他坐在那儿，跑媚眼儿。哎，不是，我跟你讲，这种感觉就像你们啊，比如你们特别，也不是说那不对，就是慌了。哎，我比如说我在录节目啊，然后突然来了一个人，比如说那个薛之谦来了，给你递张纸，你会觉得他喜欢你吗？是不是？就是这种感觉。但是我知道，我小的时候就是喜欢一个人，也会假装觉得跟他恋爱了，但是没有跟他在一起。什么东西啊？就是我的内心当中觉得我喜欢一个人，我不希望让他知道。那如果他恋爱了，你会难过吗？
不会难过，我会觉得是我先把他甩了。好可怕！哎，你们这里没有人跟我有共鸣吗？哎，你看对不对？就是对吧？赶快给院长打电话，把他们带回去。哎，美娥姐，你觉得我有病吗？美娥姐，我没听懂。他没听懂。空大了，对不起，我空大了。恋爱中是不是容易出现这种空大的情况？真的容易。误认为你们的关系了。对。还有谁有那种空大的事情？尤里。尤里。什么情况？就是我呢，以前是一个纯幕后嘛，以前也讲过，就在 EQ 嘛，咱们都经历过。我知道，我是编曲，就一顿编，就1分钱都没有。很多朋友也都说，文哥你这么辛苦，天天编曲熬夜熬那么累，你不想着要点钱呢？我恍然大悟，我说这才恍然大悟。对，然后呢，我就想跟我老板就摊牌，你得给我点钱了。然后呢，一顿做心理建设，然后到那门口我就当当当就敲门，我就推门就进去了。我说老板说，哎，小文，正好找你呢，那个谁那个活儿你干完了吗？我说就差个尾巴了，那你赶紧去干。那个他们催我好几天了，着急要，我直接就出去了。出去门一关，我站门口我就懵了，我说不对呀，这不空大了吗？干完那个活儿。然后我就又做了一次心理建设，我就在想，我这次去我一定要把这些话说了。砰一推，我要钱！完了，老板正搁那听歌呢，他就说：“哎，文儿，哎，你听听这个音色，这个鼓的音色，哎，这个鼓音色特别适合那个谁那首歌。你要是套上去的话，这个非常有创新感啊！”我一听，我说：“哎呀，这个音色好啊！”点燃你了。然后我就摘耳机，我说：“你传给我这个音色，我这就去换。”直到换完音色，我都没想起来。这个活干完了之后交给他之后，我说不对呀，我说这次我一定开门就说，马上就说，对，必须咬牙切齿，我必须把我准备的话说出来，这次一定要让他给我钱。然后我就又敲门进去了，我说老板，我说那个，他说哎，不是，正找你呢，坐。然后他说那个你干了这么多活啊，我准备让公司给你批点钱。哎呀，他主动来钱了，来了。但是那天，我就下意识的客套了一下，我说不用，老板不着急。他说那好的，你把那个谁的那个活赶紧干完，到时候咱一起算，去吧啊！我就又走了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相同的经历啊？一定要这个执念，无论怎么样啊，就是要把自己准备的话啊，该要的钱都要来啊！对。张延琪有没有类似的情况？我是在真人 PK 里边空大了，就因为我小学的时候，小男孩嘛，小时候就比较调皮，就特别喜欢相约到操场去摔跤。当时我们班上就有2个派系，一个就是我的一个姓孙的同学为首的，他那边有4、5个人；一个就是以我为首的，我这边有1个人。2大派系就是势均力敌。自成一派哈。对，他是派系，你这是一个派。你们派应该经常输吧？哎，你怎么知道？因为听得出来。没有，但我们都很公平公正，可能就是2个人一个出来去对抗。然后，但是那个同学当时比我高一点，可能我1.32米，他1.35米这种。然后他又是那种皮肤比较黑，一看就是经常运动啊，就感觉到他很强壮了。然后他就每天都把我摔倒在地，然后我就忍气吞声。有一个暑假，我就花了1个暑假的时间去书店收集了特别多那种一招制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就是那种特种部队的那种一招制敌，直接锁喉那种，是不是？就学了很多这些东西，然后到了新学期我就找他，我说孙同学，我今天必须找到你，我看看你在哪儿，你今天发育了，就1个暑假的时间，发育了。我过去的时候，纹丝儿没动。我学的所有招数一点用都没有，然后又被他摁在地上。只能当笑话给大家讲一下。我看你研究了这么多无效的招数，真的受不了了。
我给大家讲，纵横江湖这么多年，最好的一招就是跟他成为朋友。怎么成为朋友？就是请他们吃饭。吃什么呢？必须得吃鲜嫩多汁、营养美味的华莱士蜜汁手扒鸡。瞧瞧这个大鸡腿儿，好香啊！你一口我一口，大家都是好朋友，好好吃的感觉。最好是化敌为友，请他吃饭是一个好招数哈。还有谁有那种空大的事情？文哥是我空大的启蒙老师啊，真的，第一次空大就在文哥这空的，而且大到我现在都缓不过来神儿。我05年出道，然后我隔了数十年发了第一张专辑《小小星球》。I know， 这是我非常代表的一个专辑。然后当时我有一次跟文哥一起打歌，然后我当时要表演的那首歌呢叫《烟圈》，而且那一期呢我其实很紧张，很久没有在舞台上唱歌了。杨迪不要动，杨迪不要动。然后不要让我说故事。然后当天我知道文哥在，我就觉得。亲人，你知道吗？一起长大的亲人，我觉得文哥在我的身边，我好踏实。然后唱完了之后，冲着文哥我说文哥，我今天太紧张了啊，太紧张了，特别棒啊！没有，他不是这么说啊，他怎么说的？来，你演一下我啊，文哥。今天终于唱完了，哎呦，太紧张，弟弟啊，太难听了啊！真的吗？我要说错一个字儿，我不姓刘，我记得老清楚4个字儿。太难听了，但不是我说的那个意思，是你的表演和演唱都完美啊，但是就是这个歌不好听。对，唱2句呢，真难听吗？当时听完以后，我不想唱，唱一下没事儿。等一下，因为我都觉得难听了这个。我想说，那我就自己潜心创作吧。后来我就开始写歌，然后当时我也是潜心写了一首歌，然后叫做《Disco》。然后当时有一档大型的综艺找到我，叫做《中国唱作人》，叫我是唱作人。对不起，录的是另外一个山寨的哈。中国唱作人，我是中国唱作人，叫我是唱作人。然后呢，我都递给导演了，导演都觉得 OK 了。结果就在投录的3天把我换掉了啊！然后而且是第1季。你是上半季还是下半季？他们说我顶走一个人。不是你，我是下。别说话，哪有？别说，开玩笑。然后后来我又去找了那个新裤子乐队，当时聊得非常投机，就说一定要帮我做。然后结果人家得冠军了，那一刻我就觉得我不配了，不好意思找了，他老这样。然后当时我觉得这首歌很适合张强老师，然后我约他喝下午茶，然后我就把张强老师按着人听，不给我听，你不听这些假话都不还给你了。没有，我是发自内心的，因为我很喜欢张强老师，然后我就给他听，然后张强老师就跟我说，弟弟，这歌真不错，综合性 disco， 然后就让我觉得受到了肯定。结果找了张强老师之后，没过多久，张强老师就去了姐姐，然后至今为止我这首歌也没有发出来，所以我今天就带着这个歌，我们一起来感受一下这首歌到底好不好听，好不好？而且我终于知道这段故事的配套设备在哪儿了。首尔姐，今天张强姐没来，你今天是？首尔姐今天穿成这样都是为了我。我虽然没有办法跟张强合作，但我可以跟富强合作。我来。跑了。首尔姐好像买了最晚的航班飞上海了，说不演了，因为她听了一下这歌太难听了。哎呦我天啊！我的天啊，首尔姐，我的妈呀！好漂亮，好漂亮！我们的组合叫维多利亚的妈妈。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the disco time. You ready? Let's go. Hey!
相干。Ladies and gentlemen， 快跟我来上一段 disco， 我要让你的生活 disco。Come on， 别管别人说什么 disco，Come on， 快跟我来上一段 disco， 我要让你的生活 disco。18岁谁是小孩 disco。好帅哦！天哪，这首歌难听吗？首尔姐怎么样？首尔姐整个人像火星被夺舍了一样，跟我认识的她完全两个人。而且首尔姐说实话，整个过程当中又知道自己要干什么，又不知道自己要干什么，转也转反方向。然后她走到这边来，不知道自己要干嘛，突然。 80后的节奏就是那么直接，要在我身上。要演 disco， 我要让你都闪到 disco。我以为你结束了那会儿，突然又开始。谢谢刘维，谢谢首尔姐。首尔姐在火星真的，哎，你今天好忙啊，好充实啊。刚刚你拉过来跳舞的时候，陈子明还在我耳边问，首尔姐怎么了？哎，那她以前真的不是这样的人，真的平时很冷静。我觉得首尔姐每天这样开开心心、快快乐乐的就好了。你在哪里都悲伤，来我们这里就是快乐的。是。你今天很有可能是王牌特工。我分享一个不那么好笑的那个故事啊。王牌特工，你不好笑？我觉得这个故事虽然不好笑，但是很有意义。啊，别乱做动作了，意义有意义。哦，有意义。完了，我听一下。就是大家知道呢，我小时候啊。 跟我外婆住在一个那个小筒子楼里面，然后我们的那个门呢，那个锁呀已经坏了，是随便谁都可以给它踹开的。你内心呢会感到非常的不安全。那个时候我就开始想到了一个大招，就用那个家里的长凳儿，顶一个，怼上，顶一个，顶一个，一直顶到墙。在我的想象中，这是非常非常坚固的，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每天晚上都能够睡得特别安稳。然后就是上次降落伞那次，我们租了一个小小的 villa， 那个房东把钥匙丢了，又锁不上，所以我就故伎重演，把那个什么化妆凳啊、小柜子呀，一直抵到床边。我觉得这又是一个牢不可破的密室。然后我这边正在沾沾自喜，然后那边听到噼里啪啦，所有凳子散开了，我妈把门推开，说吃饭嘞。一推就开，对我都39岁了，我想说，原来我小时候这个大招一直都是空放的。哦，只是没人开。对，但是在我内心里，我觉得非常感慨的就是，我总结出一个道理吧，我觉得人任何时候都要去想办法，就是无论这件事情它对真实的生活有没有帮助，但是它能够让你在心理上感觉到自己做了点什么。我觉得人做一点什么是非常重要的，无论在什么时候。 好感动哦！虽然这个机关其实没什么用，但是给自己制造了安全感哈。对。但是他们家那个门其实是拉的。哎，还要走独木桥？我人生中还有一个非常大的空大，就是我结婚。哦，结婚那天怎么了？你走错了，找错人了。哦。不是，我结婚呢，哎，巧了，也是在拉丝儿结的。然后去那儿拉丝儿呢，就是因为啊，你结婚嘛，你就希望啊，你在一个阳光啊、鲜花啊，上面有我们的名字，用鲜花铺出来的，哇哦，温暖的完成你这个很重大的人生大事嘛。这么大的一番准备之后，在我们结婚的当天，拉丝儿下了几十年不遇的一场大暴雨。妈呀！啊，暴到当地人都惊呆了，几十年难遇。然后把我们现场所有的园艺全部浇烂啊！我们就用这2个小时的时间通知亲友，
换地方，就换到了一个很小很局促的一个室内，因为外面在下大雨。然后我们在那边很匆忙的，然后就赶快换一下戒指或之类的，就这样结完了。哇！现场是温馨的，但是还是会多多少少有点失落。但是我这个失落的情绪被当地人打消了，为什么？当地人跟我讲说，如果说你在你结婚的当天遇到一场大雨，这意味着老天爷把你这辈子该流的眼泪全部都流掉了，会还你一世幸福。这个解释好浪漫呢。然后我当时就一下听到，我就觉得好暖心哦，就会觉得会不会是因为那场雨才让我的婚姻这么幸福和开心。所以我就特别想通过火星告诉很多的女孩子，如果说你们在结婚的现场也遇到过下雨或者不尽如人意的点点滴滴，我觉得那不一定是一个空大，可能是老天爷转着弯的给了你一个礼物。好感动。但人生本来就是这样子，不一定你准备的所有事情都尽你人意，但是有的时候推不成就拉，反而也是一个新的一个过程哈。真好。我觉得这个世界就没有空大，只有你在坚持的过程当中开不开心。因为我说实话，我05年出道到现在已经10几年了吧，我竟然一直在做音乐，而且在音乐这件事不断的空大。我的坚持是做给曾经19岁参加我行我秀的那个自己看的。我当初选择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就已经认定了我是做音乐的，就算大家都不爱，但是我自己爱，谁能管我？也许对于别人来讲是空大，但是对于你来讲就是幸福，有意义。对，就是有意义的。好，玩哥，听了维维的这番话，我特别有感触，也非常的感动。其实我觉得在我的音乐道路上，我也一直憋了一个大招。我从30多年前就开始特别喜欢一个吉他手，这个吉他手叫 Stevie Ray Vaughan， 简称叫 SRV， 是一个 blues 音乐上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奠基人。然后因为喜欢他，我爱上了吉他。因为爱上了吉他以后，我才爱上了创作。然后我一直就在等待一个机会，等待一个舞台。我想拿着这个大招上一个最合适的舞台去放。然后终于有一天我等来了啊，哥哥第1季就跟我联系了。哦，真的啊？对，然后联系我非常兴奋，然后我就把我弹这个 Stevie Wonder 这段吉他的视频我就发给那个节目组，然后就再也没有动静了啊。后来呢，乐队的夏天也联系上了，然后我就花了1年的时间去组了个乐队啊，很集中性的去把这件事儿去认真的做了1年，然后后来也没有动静了。也没有再联系我们。但是我今天在这儿，就突然间发现，在火星情报局这个像家一样的舞台，其实我就想在这儿放一下我的大招。作为憋了30多年的我可以在这个舞台上放出来，也作为给自己的一个答卷。必须放，来，玩哥来。这首歌《Crossfire》。致敬每一个像我一样喜欢吉他、热爱音乐的人，祝我们的热爱永不空大。音乐走起！贝斯王嘉玲，吉他石头，鼓手丹妮。我怎么这么好？
事儿。我说实话，文哥，就我从小就看着文哥，然后跟文哥一起长大的，而且我那时候跟文哥对我特别好。然后其实我之前只是知道文哥人非常善良，因为在我离开北京 EQ 的时候，文哥还求我说别走弟，我还没给你做歌呢。但是我一直也不知道文哥其实内心当中还怀揣着这个梦想。我们经常在舞台上老是说文哥小矮人啥的，但是上课那一刻，我说实话，他的背影就是非常非常的伟岸，而且我真的想到了我以前刚来北京的时候看到的那个小文哥。我觉得梦想就是能让人永远都怀揣着那个年纪的热情和那个年纪的动力。我特别开心，而且我也特别感动。我希望我永远看到的那个小文哥都是那个样子的。很多画面历历在目，因为当时我记得我这个样子的时候，当时6位说：“文哥，我可能搞不了音乐了，我可能要改行了，我就要走了，我就不在一块儿再去和你们一起做音乐了。”那天其实我一直在忍，然后刚刚6位说，他无论是现在在做什么，他都没有离开音乐这件事情，我就觉得一直非常感动。所以真的，我们要坚持我们的热爱，我们要永远的爱下去，爱下去。希望大家都可以继续坚持，永不空大。好的，收起我们的情绪哈，马上又到了我们这个提案的表决时间了。如果大家觉得这个提案有共鸣的话，就拍桌支持。那么3、2、1，请表决。好的，这个提案通过。接下来要到了我们今天王牌特工的评选环节了，想问一下美娥姐，今天几个副局长谁比较优秀啊？我觉得这6位最熟了。旁边是什么教人说话了？旁边，美娥姐什么意思啊？刘维是不是？是。快点快点！我刚刚问了个问题，结果空大了。没有。我以为是我跟他那么熟，还一起拍的《西游降魔篇》。刘伟是副局长，你是正局长。我不是，别乱。那个美娥姐来直接那个是我私底下跟你说，你别那儿。我没这么说过，没这么说过。刘伟表现的不错，是不是？再接再厉。那接下来我要揭晓火星情报局第6季第6期王牌特工的归属了。这一期贡献笑点前3名的高级特工分别是金志文、张延琪、傅首尔。全这没上榜哦，没关系。他揍过来以后把你榨干了，好可怕的女人啊！本期王牌特工，他就是傅首尔。哇，好棒的先锋啊！火星有句老话，拳击汉堡有营养，特工吃完变局长。希望我们每一位王牌特工都能更进一步，成为像我这样的局长接班人。那让我们请出我们中国华莱士品牌大使，周5不加班的小白鸡，为我们送上王牌特工勋章。快乐星期5，散会记得去华莱士吃拳击哦。哎，小白鸡，那还有我们的王牌特工奖章。谢谢小二姐。我就觉得在哪里都需要朋友，因为前2次拿了最差。我录完以后很失落，敖犬就跟我说，如果你有需要，我就会配合你，我会帮你。然后今天特别谢谢我们这个新成立的这个不靠谱的组合，我觉得任何时候我还是愿意做新的尝试。真的是非常大的突破，掌声再次给到傅首尔。谢谢小二姐。我宣布，火星情报局第6季第6次会议圆满结束。